这是我做的生姜捏捏门铃，拿出来之后把边边修一修，再给它涂上生姜的颜色。涂好后我整个人麻了啊，这也太像了吧！还可以当捏捏玩呢，赶紧拿去给我妈妈看一下。妈妈，这是我做的生姜门铃。哎呦，好像哦，是不是很棒？那有什么用？这样我们家的门铃就不会坏啦。不会坏。这样你会坏吗？不会。这样也不会坏吗？哎呦，还会响。没坏啊。那这样也不会坏吗？这样是不会坏，但和敲门有什么区别？